好，来看一下黑板这边啊。好。来，什么叫直线的参数式？我们以前在讲直线方式的时候，应该是写的一般的式子，应该是 ax 加 by 加 c 等于0。那现在我要写参数式，因为我们现在讲到向量，所以直线用直线的参数式，我们用向量方式来表示它哈。假设这个直线通过 P 点，那我让 P 点坐在 S0、Y0，然后跟这个向量 U 平行，那直线的参数式，我们用这样表示。这个直线上面所有的 x、y 坐标呢 ，x 坐标可以用 x0加上 a 乘以 t，y 可以用 y0加上 b 乘以 t。那 a 跟 b 是这个平行的向量 AB 的一个坐标。那 t 的话，这个符号叫属于 ，r 的话是实数，所以我们一个参数式完整的写法应该是写成 s 等于 s0加 at，y 等于 y0加 bt， 然后 t 属于 r，t 为实数的意思，这是完整的。所以如果等一下在写的时候这一项没有写的话，那不对了啊，因为你没有给 t 的范围是不行的。那这边老师简单说明一下，为什么我的参数式会这样来写。我今天有一条直线，假设这个直线叫做 L， 我有一个向量 U， 那这个向量叫 U， 这个向量叫做 AB， 而且它们这两个会互相怎样平行。好，有一个 P 点是在这个直线的上面，叫 S0、YD。我们知道在写一个向量我在直线上面要写向量的话，我至少要拿到2个点的坐标。可是这里有一个点不够，所以我再多一个点。假设我给你一个点叫 Q 点 ，Q 点坐标把它叫做 S 等 Y。那有个 P 点，有个 Q 点，你可不可以写出 PQ 的向量？可以。那我写出 PQ 向量之后，把它写一下。PQ 向量怎么写？用 Q 点去减掉 P 点坐标，所以 S 减掉 S0，Y 减掉 Y0。这是我 PQ 的向量。那既然这个 PQ 向量是在直线流上面的话，那 U 向量跟 L 平行，那请问 PQ 向量会不会跟 U 向量平行？会。那我们之前讲平行的向量会有什么关系式？它们坐标会成比例，所以我们可以讲，因为 L 平行 U 向量，所以我的 PQ 向量我可以写成 T 倍的 U 向量。之前有讲过，它可以写成 T 倍，因为一下过去的话，两个坐标相除，它会乘以比例。好，那这层关系的话，我们就把它算算看。P 点坐标是 S 减 S0， 跟着 PQ 的向量是 S 减 S0，Y 减掉 Y0， 会等于 T 倍的 U 向量，U 向量是 AB， 所以乘以 T 的话，可以得到 AT 乘以 BT。那这时候你会发现，你的 S 减 S0，S 坐标就写成 AT。y 减掉 Y0，y 坐标就成 BT。好，那把它整理一下，做过一项，你就可以得到你的 S 坐标就可以写成 X0加上 AT，y 就可以写成 Y0加上 BT。所以我 T 要属于谁？那我就可以得到这个整个式的一个过程哈。当然，黑板上这种做法只是很多种方法里面的解释的一种而已。那老师讲说，这样的方法来讲会比较单纯一点。是两个平行，然后它们会有倍数的关系。这个 t 它指的是什么？因为这个 u 我们看起来这边画的比较短，这个比较怎样？比较长，所以这个 t 应该会比1还要大。当然，不管大或者是小，它们实际上就成一个倍数的关系。如果比较大，可能2倍、3倍啦。那如果方向相反，就是负2倍、负3倍。那如果比它还要小的话呢，可能就1/2倍、负1/2倍。但是都会有个倍数关系。所以有同学曾经问说，老师，你 PQ 向量等于 TU 向量，那我可以反过来 U 向量等于 T 倍的 PQ 向量，实际上它也是可以。不过在这边，因为老师为了要说明直线的参数式，所以我令 PQ 向量等于 T 倍的 U 向量，这样来做说明。所以这个地方，如果给你一个直线的一致的点跟某一个平行的向量的话，那我就用这样的方式把参数式写出来。而那个平行的向量，有时候会有另外一个名词叫做直线的，我写在这里。叫什么？方向向量，跟它的方向有关的向量。所以，当然直线它可能往这边，也可能往怎样？往反方向啊。但是不管往上或往下，都跟这个 U 向是怎样？平行的。好，所以既然都是平行的话，同方向或反方向向量其实没有差别。当然，两个只差一个什么符号？负号。但是不管这样，它们都是平行的。所以，因此直线的方向向量就不止一种了。比如说我一个直线方向是1、2，那我可以看成负1、负2，
也可以反方向的，但是它是平行的。好，所以直线的表示方法不是只有一种，不会只有一种，了解这意思吧？好，我的那个方向量不会只有一种，然后我 S0Y0是指我直线上面的点，那直线上面的点会不会只有 P 点坐标？也不会，它有很多的点，所以基本上我要写一个直线参数是要有2个条件，第一个我一定要有直线的方向向量，第二个我要有直线上面的任何一个点，所以我知道 P 点到 S0Y0，我就写这个参数式。那如果知道另外一个点 R 点是 S1Y1 呢，那就这边 S1 加 AT，Y1 加 AT，T 属于啊，那一样的意思。我希望各位记住这一点啊。等一下我马上来写个例题看看，来。